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猫马。我的画面这一次会靠左边一点，好不好，各位？那上一部影片也应该有不少人看过了啦。好，先说一下，那一部影片我会删掉，好，因为现在大家也找不到了。那我稍微重新发一部影片，这是第2版程式。好，为什么呢？我要重发呢？因为呢，其实大多的人啊，还是希望说我扫描 QR code， 我不需要自己再按下送出键，我希望它是自行送出。白话一点，一键搞定，送给1922，好不好？各位，帮我标记1922，关注起来，让他们知道说有安卓也有这个 APP， 好不好？那我说一下个资问题之类的啊，有人会说做什么 Google 那些使用的之类的，我先这边保证一件事情 ，QR code 是可以解码解锁的，所以它只是我的工具，就是直接用现成的barcode把它上面条码资讯抓下来。复制上面的文字档，所以根本不会有所谓的窃取个资问题。好，然后呢，自动复制到你的简讯，然后呢也会自动送出，就这样。哦，所以各位年纪比较长辈，好不好？长辈你可以安心使用，我跟你挂一个保证。OK， 好，我们就看一下右边的这个画面啦。来，首先这是我的桌面，好，那点小红象。好，我特别按钮也放大，然后去做一个扫描的这个动作，好不好，各位？好，就这个样子。那你在扫的时候呢，就是第一次可能就会跳出一些讯息。好，那我这边影片展示给你看，说，我确实简讯送给1922了。好，那我来后面还有一部影片，是我这些讯息我都已经授权过后了，它会直接送出，好不好，各位？一样，直接按下去，直接扫。好，有没有看到一个 message send 送出？然后呢，看到凌晨2点09分，就这样完成。好，各位，我们回来哦。好，那基本上呢，这个东西其实讲实话啦，也是我父母，还有就是我老婆阿嬷这边，她也不常带手机，带了手机，也是安卓的，复制各个贴到简讯，寄给1922。其实讲实话，对老人家来说，真的步骤太复杂，所以我就做了这一个东西。好，我不敢说多厉害，那只是做一份心力，好不好，各位？那这一个东西呢，我先说一下，我问过很多人了，我也实测过了，每个都觉得非常的好。那我不敢说自己多好，但是我就是分享给大家一个心力，就这个样子，好不好？因为也有人说，扫描 QR code。我有扫啊，然后有的店员可能没有特别注意到，他根本没有送给1922，嘿，这个还蛮重要的啦，好不好 ？OK， 开启铃铛，订阅，按赞，好，分享出去，这部影片也要分享出去啦，各位，好，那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